你还在反复的咳嗽吗？上个月一个50岁的大姐反复咳嗽5年了，吃了很多补肺的、止咳的，也不见好转。我们详细询问了病史，这个患者一受寒咳嗽就犯了，伴有气喘、神疲乏力、腰膝酸软、潮热。像这种咳嗽不单单是肺部的问题，还要考虑可能是肺肾两虚引起的。那么如何来肺肾双补呢？我老婆黄教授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家人们点赞欢迎。家人们大家好，中医里面认为呢，肺主呼吸，肾主纳气，肺与肾相互配合呢，共同维持着呼吸功能。若咳嗽反反复复，千言不愈，久病呢就会及肾，就会引起肺肾两虚，气阴不足。这种病人呢，一受寒咳嗽就容易发作，一般呢是干咳少痰，还容易气喘气短、腰膝酸软、神疲乏力、潮热烦渴等等。这种咳嗽呢，单纯的去补肺止咳效果一般不佳，要肺肾双补才行。如果你也有这种症状呢，经医生辩证是肺肾两虚、气阴不足型的咳嗽，我们可以用虫草养生胶囊来补肺肾养气阴。里面的虫草呢，就是发酵的冬虫夏草菌粉，可以补肺益肾。养生呢，可以气阴双补，除了吃药，平时呢也要注意戒烟，避免吸二手烟。出门呢要注意防寒，戴口罩。家人们点赞转发。